在那遥远的地方，你都可能不曾来过。经过参考源，游牧民族时代在这生活，神秘的文化，美丽的光彩，文字曾在这里坐落。国际赛事黄土赛，每年都在这里争夺，遥望巍巍的雪山，穿行在月山间。文成公主在原地方表达对川的思念。青海湖边油菜花田，进来一片绿水，金山百花争艳，海天相间，似乎海天一线。以食为天，手抓面片，美酒和干牦牛肉干，嬉笑言欢，热闹非凡，一场美食盛宴。西昆爱你一个没有是非的地方，西国高原又有多少人在对它向往？云贵虫草，漫山青海，处处都有宝藏。鹿鸣放在祁连山下的牧场，古老唐风古道和丝绸之路，彰显着美丽的中国夏都。歌舞的海洋，游牧的民族，巍巍昆仑是你心灵的归宿。那个遥远的地方不再那么遥远，神奇天路带你走进童话般的世界。那位美丽的姑娘依然等坐在山间，年迈的小羊它还在羊圈独自眷恋，牛毛编织帐篷它还在冒着炊烟。那位老人用音乐谱写了那位诗篇。都要回头的张望，看那粉红的笑脸，好像红太阳。看那美丽动人的眼睛，好像晚上明媚的月亮。来呀，就在梦想中干了，大家从温存里换来球，公众的门他没比发长，大努力输的人跟来抢，人生默默的几天的年罢了，让那自己的水龙给说，如果你破坏就上去罢了，他一说就决定是罢了，我这个那么多事业，人你那么的事业，逻辑逻辑上是那么的手可以讲成那么的比怕一波中那有。보중逻辑就定好像보중爱是比怕一보중처럼 그 예대 날 주디 집발라 보중처럼 그 예대 날 주디 창수다 보중처럼 그 예대 날 흔들어 니요在那遥远的地方有位好姑娘，人们走过了她的帐篷，就要回头的张望，看那粉红的笑脸，好像红太